起来，今天睡了个懒觉。妈妈，你起来啦！你们在干嘛呀？贴贴在贴贴纸。纸。爸爸，满脸的贴纸了呀！谁呀？谁给你打电话了？喂。哎，陈慧仪。我叫王，我被你打电话好了。跟你去同学家玩啊？啊，同学家玩啊？可以啊？你说？可以。吃了早餐没有？吃了。吃了呀。爸爸呢？爸爸还下去了，快进了。他刚下去。刚下去呀。爸爸快进。哦，爸爸快递呀。我知道。刷个牙。那些烦恼转身就忘掉。好，可以了，好自然。现在把头发给吹一下。头发吹好了。哎，你还没去同学家玩呀，宝贝？我想在家里跟弟弟玩。可以呀。但是他不去了，不去了呀。去吃早餐，中午再有早餐。哦，好的。给我们一杯饮啊。这一个是那个紫米吐司面包。来没钱了？你去拿快递了？这是什么东西啊？爸爸这俩人。你买了个午餐肉对？材料。那个是被子。被子。对，是不是好重？这么大。应该是那个，我也忘记买的是几斤的了，要去看一下。还没。有玉米呀？对。来。老子还给我留了一根玉米。还热乎乎的。我来给你装吧。我洗个手去。我下来。这两人在干嘛呀？天啦！好脏，小雅琪。佳琪，那个真的好脏，宝贝。吃下早餐，他们都已经吃完了。我还要吃吐司。你先吃呀，待会妈妈给你一下啊。好。你今天早上吃了啥呀？爸爸吃面条。面条。咱们2个人一半啊。你先去洗个手，看看你过了快递。好。里面全是紫米。妈妈，我洗完了。就洗完了呀？哎呦，妈妈没掰好。小的。小的，好嘞。汉堡在干啥呀，汉堡？快起来，汉堡。你们2个别忙着吃早餐。等一下让他们2个出去玩下，可不可以？可以。可以，那你先吃啊。吃的是什么？你还想吃我们面？先玩吃吃。你给小家吧。你先吃过了呀。哎呦，哎呦，秒这两个。我说要带杨姐姐出去玩一下，我现在稍微打扮一下，戴一个项链。我给你再说。你们先花钱啊？妈妈，我画好了。画好了呀？真棒。哇，好漂亮。那个是一个黑红旗。就这一点点啦。我们出门吧。好的。妈妈，我来帮你包吧。好，可以呀，谢谢你啊。不用客气。好，这样子。汉堡好开心呀。好了，来有要你的喽。来啦。哦。我又下去了吗？对，下去了。没事。等一下。对。等一下下。把包包给爸爸。对。这么开心呀？
但是我鞋的你来我好看。还可以。你试一下，要不然我们试一下。你帮我看看，漂亮，好漂亮。要不发光不会短吧？这个裙子不短。妻子才穿得出来，你就说一般人家。好不好看？还是问你小熊熊啊？一进来就是我媳妇。下来试一下，小圆。我们来吃饭了。小冉，你想吃啥呀？吃牛蛙。又想吃牛蛙呀？好吧。几点了呀？可以呀。他又在看手机啊？对呀。要跑。看吧。我叫你看吧。小雅好不好吃？好吃点啊。小猪肉好吃吗？好香是不是？给他那个。你要干嘛，小冉？要娃娃呀？去哪里？小心哟！小心，受不了！叫爸爸，叫爸爸妈妈。